嚣张窃妇偷三 C， 变装从容绕跑。他好像把你手机拿走了，赶快去追啊！快去！小偷可是无所不在的。台北市张小姐上周带小孩到奇士堡玩，她将包包放在置物柜后去用餐，回来一看，哇，笔电不见了。她通报工作人员调阅监视器，发现可疑黑衣妇人不止偷了笔电，还偷了好多 3C 产品。更离谱的是，大家还在查谁是小偷时，她竟若无其事地出现在一旁偷听，还从容地走到餐厅，脱下办案时的上衣，变装离去。他要进到管制区内，其实就是开始偷别人的东西，包括另外一个受害者他的手机。那个速度非常快到你觉得他知道他的东西放哪里。我觉得奇士堡整个内部需要去重新检视他们整个安全上面的机制。动新闻，严防小偷，以免报道。